惜，可能大家都不熟悉，但是说到在2016年台湾金马奖颁奖典礼上，冯小刚宣布最佳女主角的得奖者是周冬雨时，有一女演员翻白眼的，可能大家就想起来是谁了。没错，她就是吴可惜。最近她被媒体爆料靠潜规则上位，吴可惜出演的电影《灼人秘密》日前同剧组的演员一起聚餐，差不多过了3个小时后，导演赵德胤最先离开了饭局，和还留在场的演员们包括吴可惜挥手告别。然而在2个小时后，赵德胤和吴可惜又偷偷见面了。将近凌晨1点的时候，吴可惜戴着口罩换了一身衣服，拖着行李箱去了赵德胤的家。至此之后他就没有再出现，直到次日的下午3点多才素颜从赵德胤的家里走出来。在遇到赵德胤之前，吴可惜只不过是一个经常在片场遭遇霸凌籍籍无名的小演员，而在遇到赵德胤之后，那完全就是一线女明星的待遇了，一跃而起成了炙手可热的女一号。据网友统计，在赵德胤目前执导的5部电影中，除了第一部没用到吴可惜，其余4部都由吴可惜担任女主角。而在求证赵德胤的时候，他的回答是就算睡在一起也不会发生什么。这个回答呵呵，虽然出名的手段不太光彩，但还是有不少网友表示理解，毕竟娱乐圈美女如云，你如果没有点付出，谁会无缘无故的捧你？要想有所得到就要有所失去，女人青春那么短，有捷径为什么不可以走？话是这样说没错，这种所谓的捷径的确在最短的时间内让你达到了目的，但下一次呢？难道你吃演员这碗饭就要一辈子靠潜规则上位吗？你以为你只是脱了几件衣服，但是你绝对想不到你脱下的衣服再穿回去有多难。你更不知道你现在走的捷径，以后你要流多少泪才能弥补它所产生的弯路。自以为是的聪明抄了近道，到头来可能是个吃人的煞道，因为人生从来就没有所谓的捷径两个字。在电影《玩物》里，女主角郑智熙是一个对演艺事业十分热爱的新人演员，但是无奈因为刚出道，所以手里的资源特别少，于是她向老板提出请求。